篮球几乎是大多数男孩子都喜欢的运动项目，即使两个人之间不认识，也可以一起在球场上以球会友。陈冠希对球鞋、篮球便一直都有着很深的执念，曾经他总是带着秦舒培一起去现场看 NBA， 两人在观众席上有说有笑，十分恩爱。但是这回陈冠希还带上了家里的已经1岁7个月大的小可爱莱拉，第一眼是不是被这个蹦跳着的拉拉队美少女给吸引过去了？其实我们的莱拉也在动图里，她正在画面的最下方呢，莱拉穿着球衣在地上乱跑，陈冠希弯着腰牵着她，小心翼翼地照顾着，然后还把莱拉抱了起来，可见陈冠希对女儿的好无微不至。莱拉扎着高高的马尾辫，自己坐在座位上昂着小脑袋看大屏幕里的赛况，这神态简直不要太认真，一本正经的样子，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真的能看懂比赛规则呢，殊不知莱拉是一个连话都还说不清楚的1岁多的小宝宝。不过莱拉待在妈妈的身边不吵不闹，真的好乖巧呀，心都觉得融化了，肉嘟嘟的小脸蛋儿好想捏。话说陈冠希和秦舒培都穿着长袖，却给莱拉穿短袖，这样真的好吗？心疼莱拉。陈冠希可以说很会拍照了，还从侧面拍到了莱拉和偶像詹姆斯的同框照，两人穿着一样的洛杉矶湖人队的球服，很是可爱。莱拉出生在洛杉矶，如今又定居在洛杉矶，所以自然是支持詹姆斯了。小公举即使被拍得这么近，都这么好看，小小的鼻子和樱桃小嘴，双眼皮大眼睛和长睫毛，真叫人赏心悦目。秦舒培今天也晒出了自己与女儿的同框照，跟妈妈长得很像，两人感情自然也是好的没话说。秦舒培怀抱仰着头和小公举一起玩亲亲，的小肉手胖嘟嘟十分强劲，隔着屏幕都觉得好温馨好有爱，这样的画面让人感动，这两个大小姑娘简直就是来拯救陈冠希的天使。这一大家子可能不是来看 NBA 的，而是来秀家庭幸福的吧。不过我喜欢这样的照片多多益善哦。陈冠希最后分享了坐在车上的安全椅里歪着小脑袋正呼呼大睡的梦照，并配文两个字累了，因为在美国所以有时差，那边已经是深夜了，所以应该是准备打道回府。A liar 内心 OS， 为了陪你们看个球赛，我容易吗？我